种种迹象表明，日本人在秘密试验细菌武器。他们是在拿活人做实验，对吧？特别移送干的就是这种勾当吧？东明，你从哪儿知道的这个词？东明，我在问你呢，你从哪儿看到的这个词？刚进来打预防针的时候，我听那些日本军医说的，他们以为我听不懂日语。东明，以后不要再提这个词了。有些事情可能涉及到帝国的最高机密，这可不是闹着玩的。不该知道的事情知道了，也要装作不知道，要不很快就会大祸临头的。杜边君，情况怎么样？换药几个小时以后才出结果，但是孩子只是普通的感冒发烧。杜边君，看在咱们多年同窗的份上，你可千万不能骗我。大丈夫的，牛。孩子到底被怀疑得了什么病？你能告诉我吗？对不起，刘军，我不能告诉你这是什么病，我只能说这是一种非常恶性的传染病。如果万一得上了，按照现在的医疗水平，很难控制住。明白了。现在还没有第二个病例发作，所以化验结果出来，如果不是病毒感染，警报就可以解除了，到时候你们都可以自由了。渡辺博士、科学検査の結果が出ました。何？隔離病棟の皆様にお伝えします。爸，先ほど化验结果出来了。結果が出ました。患者たちの発熱の原因は悪性の伝染病ではないことが分かりました。疾病危险期已经度过，红色警报解除了。爸，素素没事了，咱们可以回去了。没事了，叔叔没事了，没事了，咱们可以回去了。我
没事，没事。老爷子，你终于回来了。哎呀，陈天，你是怎么了？哎，没事，没事啊。老爷呀，哎，你可回来了！好。我真没想到咱们还能活着回来。关于这次袭击的情况，日本人那边一点消息也没有，只知道所有车上的人都没有回到哈尔滨，宪兵队和警察厅里一片混乱。太巧了，谁都没有料到中村和苏春来会在车上。但愿他们被干掉了，或者是受了重伤。能通过雪狼了解一下吗？我们这次行动之后，雪狼一直联系不上。雪狼这个人这么神秘，能不能透露一点他的情况啊？不能。唉，这次行动，连小崔在内，我们牺牲了9个同志。坐吧。队长，中村队长住院治疗，暂时由远见正南代替指挥。先说说袭击列车案件的进展情况。是。经过对2名受伤匪头的审讯，我们得出初步结论：第一，这次袭击是由抗联小分队和哈尔滨的共党分子联合策划的，由共党分子提供情报，提供爆炸装置，由抗联小分队负责实施袭击。第二，完成袭击任务后，抗联小分队按原路进山，共党分子则分散回城。第三，此次行动的总指挥40岁左右，偏瘦，略带南方口音，大家都管他叫老杨。就这些？暂时就这些。而且爆炸装置是由鞭炮里的黑火药和炸药混合而成的，这些不用审讯我也知道。我们要的是更有价值的情报，还要加大审讯的力度。厅长，匪徒伤势很重，其中1人已经死了。他们已经不重要了。今天晚上我们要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发动满洲2号行动，要对敌人的嚣张气焰给予最致命的打击。厅长，能不能再多给点时间？有些名单还不清晰，有些人的地址还不清楚。不必了，这就是我们以往犯的错误。等我们万事俱备了，人家早就跑了。这次行动的特点是要把嫌疑人员扩大化，只要具有反满抗日的倾向，具备犯罪能力或者有可能犯罪的人员，都要抓捕起来。先发制人才能保护自己呀。主要是我们
从气势上要给他们一个沉重的打击。另外，为了保密起见，大家不能往外打电话，不能擅自脱离岗位。这次行动一定要成功。待会儿李秘书把具体方案告诉你们。宪兵队是要和我们联合行动吗？行动的时候以我们为主，抓捕的人犯都交给日本宪兵队。那审讯呢？你不用管了，先把该抓的人给我抓起来，审讯以后再说。下面我给大家介绍具体的行动方案。东良，你怎么到这儿来了？老杨，你拿我当自己人吗？你到底想说什么？袭击军烈为什么不告诉我？不是直接参与者，不需要知道，这是组织原则。我没参与吗？用黑火药和炸药混爆不是我出的主意。东良，你今天怎么这么激动啊？我老婆孩子都在车里头。对不起，东良。但是这件事情，我们是无法预料，也无法控制。你知道吗？在这次行动中，连小崔在内，我们一共有9位同志牺牲了。长官，可以出发了吗？开始行动。是，行动。731积水防疫部队，分明就是个幌子。很显然，日本人在偷偷摸摸地干一些反人类的勾当。你还记得贝因和拉林镇的中马城吗？日本人在那搞过一个试验场，30年代初的时候还发生过一次逃亡事件。我不知道。当时参加逃亡的大部分人都被抓捕杀害，但是有12个人找到了赵尚志的队伍，得以幸存下来。那些人掌握了什么情况？他们说，当时被捕以后，被送到中马城，每天大米白面、鱼肉饭菜，然后定期给他们抽血化验。还有呢？还有他们就说不清楚了，反正是些见不得人的勾当。逃亡事件发生以后，日本人很恐慌，把整个的中马城都给炸毁了。那现在还能找到那些幸存者吗？都快10年了，大部分牺牲了。逃亡事件的组织者叫王子阳，当了抗联3军3师的师长，我们还见过面。后来在木兰县牺牲了。我敢断定，日本人在搞大量的人体实验，他们搞得特别移送，就是超越了所谓的法律程序，把那些活人用于活体解剖实验。如果我们能掌握这些罪恶的证据，意义重大。我想想办法。我在隔离期间碰到了一个叫渡边的日本同学，他是疫苗方面的专家，现在就在给满洲731部队服务。从他那儿我会得到一些情报的。很好。站住，正下。好了，正。
请你们2位出示证件。你呢？请你们2位站起来。请你站起来。你们没有权利随便搜身吧？你口气不小啊！我们都是有身份的人，不是街头的流浪汉。你不就是个市立医院的小大夫吗？你有什么身份？你站起来！不要太放肆！想搜我的身也可以，不过你得当着苏春来的面。她可是苏厅长的女婿。走。这东西先放我这儿吧。看样子今天的形势不对头啊。会不会是满洲2号行动提前了？没想到苏春来一回来就开始行动了。但愿同志们能躲过这一劫。赵外区的行动基本到位，还查获了一个共产国际的电台，还有密码本。好啊！我们还查获了一个地下印刷厂，有大量的信封，还有非法宣传品。南岗分队搜到了一些非法枪支，还有上次漏网的2名工业领导人现在也抓到了。另外，道里中央大街上发生了枪战，警员受伤1人，2名持枪匪徒被当场击毙。平房还拘捕了一些非法秘密集会的人。好啊，好啊！叫个车吧。那我先走一步。好，你多保重，注意安全。你也多保重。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呀？今天外面好像特别乱吧？哎，我去见了个朋友。苏苏怎么样了？哎，早就没事了。今天玩了一整天，累了，睡了。哎，爸爸也没回来呢。他在忙呢吧？哎呀，我这有点操心。喝点水。怎么了？娜拉，你不觉得咱们应该换种活法了吗？什么意思啊？咱们现在的生活里充满了危险，你不觉得吗？那你说怎么办呀？你应该好好劝劝爸爸，让他退下来。乱世不为官呐。美国参战了，战争的格局变了。未来几年，日本人一旦走下坡路，那满洲国就不复存在了。真的，你得好好劝劝他。日本人要是真完了，满洲国会不堪一击的。谁知道爸爸心里头到底是怎么想的？这次咱们全家躲过了一劫，但是我想啊，咱们不会永远都这么幸运，总有一天我们会有过不了的关的。是，爸爸得罪的人可不少。走我们，战士们走我们，走，来。
李先生，昨天警察来了，把你媳妇带走了，你也快走吧，欠我的房租我就不要了。我不要了，留着你路上花吧。张强，你们为什么抓我？就想抓你。你既没有合理收入，又没有正当工作，你怎么会有这么多身份证明？你能解释吗？那是因为我做生意方便。不信的话，你们可以到我以前的学校去做个调查。陈丽只是我的曾用名，是我随我母亲姓手起的。做生意，你既没有店铺，也没有货物，我倒想问问你做什么生意？是做皮肉生意的吗？我的店铺在新京，你们现在就可以去看一看。你丈夫是干什么的？他为什么不在家？我昨天就说了，他去外地进货了。刘小翠儿，对的，很淡。哦，你是鞭炮店的老板？是。你知道买卖火药是违法的吗？知道，但是我卖的是鞭炮，不是火药。不信您去翻我的账本去。说这些都没有用。现在我们已经查实，匪徒用来爆破用的黑火药，就是从你店里出去的。长官，我可是守法的生意人。那天他们来买鞭炮，那女的说是他们酒店要开张。好了好了，你不用解释了。我告诉你，你如果找不出那一男一女来，你可就要吃不了兜着走，麻烦大了。你看看，这里面有没有那两个人？春天，不要给他看照片了，有的照片和本人差异很大，你还是把他押到犯人里，让他直接辨认算了。都让我下来！你可给我认准了！是他吗？说，是不是？放开我，我自己走。张强，你就不要再自作聪明了。我们知道你的丈夫就是哈尔滨地下组织的领导人，你隐瞒也没有必要。我们如果真的那么蠢，你也就不在这里了。你们认错人了，我没有买过鞭炮。你不要把我当成傻瓜。我告诉你，对于你这样罪大恶极的匪徒，
我们要采用比枪决更加严厉的刑罚。到时候你会后悔自己托生成人了。除了破坏就是破坏。你说，你们除了破坏还会干什么？你们这种社会垃圾，必须要从满洲国的土地上清除掉。有了你们，这个国家就不会得到安宁。张强，你只有改过自新，放弃那些共产党人幼稚的幻想和残暴，这个社会和国家才会重新接纳你们。否则，我们不会用对待人的方式来对待你们的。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只不过是一个普通的老百姓。是啊，就是你这么一个普通的老百姓，一个举止优雅、看起来温柔贤惠的女人，就是用你亲手制作的炸药，差点把那些无辜的妇女和儿童一起炸到天上。这就是你们布尔什维克式的革命的人道主义。我知道你是不会供出你的丈夫的，但是我要告诉你，你现在把他供出来，乖乖的与我们合作，你还会有重返社会的机会。你如果害怕共产党对你的报复，我可以秘密的把你们送到海外，在一个任何人都找不到你们的地方隐姓埋名。我还可以对外说，你们已经为了你们的信仰献身了。怎么样？只要哈市的地下组织不复存在了，我可以答应你们任何条件。我实在听不懂你在说什么。你要想点办法，让他能听懂我的话。長官、ずいぶん早いお戻りですね。しょうがない。考えてみろ。こんな時に夜中にいられるか？何かあれば我々が病院に参ります。自らおいでになる必要はありません。傷はないすることないので、入院する必要ではない。それより、ただ、この要素を話してくれないか？数春来はなかなかやります。今回の爆発で彼はついに目覚めました。今回彼の指揮による作戦は大きな成果がありました。我々の掴んだ手がかりにより大量の容疑者を逮捕しました。我々の猛追撃で戦果は絶えず拡大しております。よーし、もう手加減なしだ。石井師匠のところはちょうど生まれたか必要だからな。よーし、手伝ってやるか。はい。小熊讲，如果你听话要乖乖睡觉的话，哎，来，爸爸抱抱啊！哎呦，嘿，这会儿疯的呀！你好啦？早就好了。下午在院上打一下午雪仗，你问他是不是？是。爸爸还没回来呢。好几天没回来了，就打了2个电话。
今天乖不乖啊？乖。听妈妈话了吗？喂。待会儿早点睡觉。栋梁，你电话。好嘞。爸说什么？喂，栋梁，是我呀。你怎么把电话打到这儿来了？我现在需要你的帮助。好了好了，不说了，见面再细谈。那小街拐角见吧。好。你这干嘛？怎么又要出去？我有个同学可能急需要点钱，哎，娜拉，你帮我拿点钱。什么同学呀？哎呀，你就别问那么多了，让你拿你就拿吧，啊。你等等，我还是你妻子吗？哎呀，你又来了。好，我跟你说，我那个同学他爸爸呀得了疾病了，他想跟我借点钱。你什么时候的同学呀？一个中学同学，跟你说了你也不认识，好长时间都不联系了。你好长时间都不跟人联系了，你还借钱给人家？这不是救急吗？现在社会上特别乱，你别惹麻烦行不行？放心吧，我有分寸。张强被捕了。老杨，你跟我走吧。老杨，你就先在我这儿待着吧，躲躲风头。管这片的警察都知道这是我的住所，不会来搜查的，会很安全。现在所有的联络站都已经关闭了，很多同志被捕，有的门口还有蹲守的特务。我也没想到，他们的行动提前了。我现在非常担心老许和老罗他们，会不会也遭到了不测？应该不会吧？必须往最坏处考虑。我要做什么准备吗？目前还不需要。你最好能通过苏春来了解一下张强的情况。这次大搜捕跟以往不同，被捕的同志还没有一个给放回来。是，这次他们下黑手了。我得走了。任何人敲门不要给开，电话也不要接。如果是我，会先打一遍，响2声之后挂断，然后再打，你再接。知道了。晚上也别开灯了。好。哦，对了，这些钱你先拿着用吧。我走了。栋梁，我上次给你的药片还在吗？在。把它给我。有这么严重吗？小姐早。
起来。厅长，刚才审讯张强的时候出了点意外。怎么了？他把自己的舌头咬断了。厅长，我看他是个死硬分子，干脆交给宪兵队算了。把区分出来的一类分子，通通转过去吧。是。哦，张先生，走走。这次满洲2号行动非常成功啊，成果远远超出了我们的想象。明天我准备宴请大家。是啊，这次除了有少数落文之余，我们摧毁了地下组织的主要力量啊。这次行动嘛，你和苏先生两人功不可没呀。